呀，今天的是一期年度视频表情包配音效。哎，其实最近身体不佳，有点感冒了。本来呢，我们这一期是表情包配音，什么意思？就是我们自己配。但是后面发现啊，我们这个能力有限，然后我们就说改成了这个用电脑来做音效。其实这个还是挺考验每个人的幽默细胞的。对，今天就是一个人剪的，就是一个环节。所以如果谁的幽默感不是很好，那么那一条就是尴尬的。我的应该挺无聊的。怎么先这样说呢？先点滴，先抑后扬。哦，行。但我大概能知道最尴尬的是谁。其实我有点哎，没说你，我已经有点意了，有点意了。那就我感觉会意下去，但是我觉得也不一定，我感觉其实我还是有很多的想法。行，每个人是负责找另外一个人的照片来加音效。啊，首先谁来呢？都这么没自信吗？我有自信，但我只发挥了1成功力。为什么呢？没时间，因为我1成功力我感觉够了。那你先来。他的鼻孔里面好多鼻屎。我去挖一下，不用挖。先看图片。哎，你搞得我不敢看。我的表情包是留着的，没什么好说的，就敬请期待。小蜘蛛宝宝来喽！他怎么还自己配音啊？可以，还可以，还用了声音效果，还可以。小蜘蛛宝宝，我是在车里。你现场叫一个。小蜘蛛宝宝来喽！哎呀，来。不好意思，我知道他的剪辑手法了。这不会也是自己配的吧？这不会也是自己配的吧？这自己配的吗？我配了一段。后面的吸屎是你配的。你再停一下。哦，他是那种1+1的做法。我是有，对里面有3种效果。哇，就是呕着喷吸了。很无聊。放个音乐，一定要加鼓吗？一定要加音乐吗？压比999绝对。就是吗？不是呀，不是，来我来放。小哥哥你好啊！兄弟，对，你是不是去帮我妈他们解释？你是双世纪的人啊？是不是双世纪的人？你突然很有兴趣了，对我的。我就花了10分钟，我在等红绿灯的时候剪的。我应该不是倒数第一了。可以，我还有点担心。你还有点担心？哇，你比这个还……哎，我这张照片我真的。纳奇沃夫。这个还看过啊？长这个照片有点像啊。这个不。我要你对我说一句，你喜欢我就真的这么难吗？不好意思，真的。这是哪？我操！简易里面有这个音箱。有啊。哎，你平常刷抖音吗？有啊。你的抖音版本是不是那种啊？没有啊。我的简易也有。我找不到这种哎。我的简易也是这样的，也是等着看。找不到这种。我就直接刷一刷，我一点开哪个就是哪个。了解。我再看一遍，我再看一遍。我要你对我说一句，你喜欢我就真的这么难吗？说了，我没有发挥我的功力啊。我全是这种。真的，我这还准备，全是这种吗？没有。全是画吗？差不多吧。快来玩呀，小哥哥！你是对这个音效做了剪辑的？哎，老师以前打过 PK 没？没打过。好小子，有两下子了啊！
哦，行。其实我觉得还挺配的啊。哎，第二个我有个问题，请问你是在笑这个表情包，在嘲笑杨的一个行为啊？当然是后者了。哦，那我们继续看吧。哦，你在因笑这个为他也都表情包是这样的。不，我就觉得就好像也还好的样子。其实我也觉得还好。还好。我操！哎，我想说句话，这句话我曾用了，他后面我删了。没事，其实这就是你的幽默。你看，其实还这里不方便多说，这不还要说话吧？还包说的，包说。从来没有。你不冲浪吧，平常？哎呀，啊，还是得冲点浪，平常。不冲。保持最原始的自我。杨哥是有一个地方没改。就是他简易，你看只搜了一个有话说的那一栏，就全是说话的。是的。什么？我只在那来滑。对，在里面改，我只在那来滑。可以。别爱我，没结果。我不知道，这你自己配的吗？是的，我不知道，感觉你是那种出门会说一丢我的掉的人。这太误会我了。我平常出门我是绝对不会说这些网络热梗的。你说一下，听一下感觉，看看能不能跟你这个人匹配。什么一粒我的调调，一给我的调，感觉真是那种。这东西我都不看的呀，是吧？我都不看的，我真不看。不过还是说话吧。都是我说了，我只翻了那语言类一节目呀，那肯定都是说话呀。你还说不看？跳出来了！两个刚不敢说话，我操！热了吧？我是来热场子的。身体肯定都热了。感觉你是那种跟女朋友撒娇说难受香菇的人。我操！这是对我最大的误解了。啊，下一个来个屌的，我来吧。啊，你来吧，刘洋来吧。我是做岩羊的表情包，然后我觉得我的表情包这个配音非常的情到深处。OK。耶，牌不错哎。兄弟，我开车的时候等红绿灯，我剪出来的，这个好吧？不是，这咋了？哎，我讲句公道话，我觉得这个真的挺好笑的。挺好笑的吧？我大小姐驾到，通通闪开！哎，杨哥，你为什么要笑杨哥？我跟你刘洋，今天下午坐在外面剪的时候，他在这里这样子一直看着笑。很好笑啊！一个80后，一个90后。我操！哎，刘洋，你还笑他？哎，你看看，我觉得你给我的信心更大，我比你想跟你拥抱了。这还不好笑？我的图片就是好笑。对啊。不好笑吗？他今天没时间，10分钟剪出来，我能理解。你在剪了一下午，兄弟。这还不好笑？好笑。没事，反正后面还有好笑，我觉得。有说话的吗？有。好像题目啊。你这个还可以，这还可以吧？这还可以。我比较喜欢这种炸的，是吧？你们呢？还行。捏老兵了吧？这还不好笑？
年老兵啊，fire 的后跳起来， 15年老兵，20年老兵，跳起来 fire 的后还不好笑一，个都快比我龄大。跳头。感觉你是那种跟别人提问说元芳你怎么看的这种。这个还可以，听懂了吗？这还可以啊，打喷嚏没打出来。对，打喷嚏没打出来。这个还可以啊，你自己配的。不，我截下来的，这还可以啊，可以了吧？下一个吧。我真觉得还可以这个啊。真可以啊！昨天指出窍门。这个还不好笑。这个可以，这个可以，哟，这个可以，这个可以，这个可以，这可以吧？这个可以。你们是在笑他加的这个音乐，还是在笑这个图片？我是在笑图片本身。杨老师绝对不是，杨老师在笑他，是不是？你觉得他加这个贼土？不是，我觉得这个音乐配合我这个图，我承认我这个图片是搞笑的。没哭，很久没哭。我觉得你要给道星其实是一个很幽默的人，我觉得他会很高的了，我想他会进高级幽默，挺有网感的一个人。对，进军四座，没想到竟然是一个这样的人物。这其实就在考验网感。嗯，现在你网感不如他呢，对不对？没事，还有炸的。还有超的。哎呦我操！优雅永不过时。我也受不了了。没事，我还有。还有一半，妈，质量不够，我吃不了了。你这个是我的那个弱版，我那个有四五种叠起来的，你这个别管，我还有。好，可以继续。哎，这顶天哎，优线和外国语学校是不是上过直播培训课？这个还不好笑。你们很多东西是我在卖货里面看到的那种。哎，这个还行，我说实话。这个我现在看的这个还行，正常的，这个可以。正常。不是，这个还可以。你怎么？这个图片我怎么没看？瞧他妈的！等一下，再来一下。你看我说，我没觉得打个直播屏，不是，我没记错的话，就是抖音热门音效第一个，对啊，就是剪映的热门音效第一我个。怎么也不会用那个音效。我也是。我猜到你们不会用。哎，双冒号呼音效。对。我猜到你们不会用。我一般都是跳过那种热门的。对，我猜到你们不会用，我就用。哎呦，你还挺傲娇的。大柱子的小柱子的小柱子是吧？懂你。懂我了。宝贝，快看，漂亮奶奶来了，快叫奶奶。奶奶，这是啥意思啊？白胡子老奶奶。连线题就是只要有关的音效连上就行了。啊？没事，还有。哎。这个不用配，已经够搞笑了。哎，这个说实话，这图配赢了，随便你配什么都好。这图片。随便配什么。我操，这是哪里的照片啊？我什么？我操！那么哪里的照片？我操！哪来的？串联机，懂了没？懂懂了吧？懂。怎么说？不好笑。你也没笑。我笑过了，因为我下午笑多了。哦，你下午一直开了。刚开这个笑死了。笑吧。后面还有。还有。这个还可以。这个还可以。这还可以。可以吧？这个还可以。独拍还可以，这还可以。是吧？就是一个日漫的里面的梗。木偶。就是你被枪打了，然后你在悬崖，但是发现你就一只手抓着那个悬。装逼很帅，啊，你这个。啊，了解。你能 get 到吗？能他 get 到不懂，他不懂。我觉得这个配的算好的了。一给我的给。你们不看吗？我是不看啊。我真不看。
啊，他应该下午就对我的图像。对，我对你图像。他对你的照片很努力，还有高手吗？哎，不是你们每次老看的图片就像不行。我是海水水观音。这个我是闻所未闻，这个音乐没开过。我有一份工作给你介绍。哎，你真可以去打 PK，你那这个里面的都可以用。但我觉得这些你俩一起去。用心吧，用心。我找了很多音乐的。我来。吴倩，你觉得谁会比他们俩好笑吗？不会。不会。哦，那你已经，那你啥？今天呢，作为我们这个团体的代表，我选择的是王腾的表情包。我是根据每一个照片它的那种情绪价值去配的。感觉有高手，可以，来，来吧，很期待。太期待了。我是来搞笑的。哇哦，开局就是王炸。其实我懂，其实我懂倩姐的意思，就是其实这是一个整一篇的题目开端。对，就是哎对。主题我是来搞笑的。哎对，下一个，你们觉得它会是一种什么样的情绪表达？还有这种环节吗？还有这个环节吗？好，想一想，小朋友们。愤怒。愤怒。这种。OK。不是。哇，你还笑我呢？哎，等会儿，这个有点，哎，这下面那个是说话的，不吓人。救命啊！还可以，但这是不可能用的。还不如我俩呢，我操，我们俩至少还能笑起来。你没笑吗？很好。你没笑吗？哎，老师，我操，晕了。老师，我这太好笑了。我还想再听一遍。OK， 可以啊。救命啊！我操！下一个，它是一个比较激进的。刚刚没听到。刚刚已经泄露了。这还可以。这是马可波罗吗？不是。哎，这个还可以。这个很好。这以这种角度来说，就是。耶哈！呼呼呼！老逼灯。我勒个豆啊！这是我唯一3个人了，唯一一个觉得配的好笑。真的吗？谢谢。我认真的去观众，会传染给我。没有，哎，这老逼灯是形容这照片的。其实我是尴尬的笑。别变脸了，老弟。这是牛吗？这是牛吗？这几个腋下呀？他长了？是谁呀？就王腾啊。麦马哥。什么？麦马哥。还可以，还可以，还可以。卖猪肉。来，下一张。你现在主要任务是要把抖音升级一下。下一张。来了啊！不是肉弹冲击吧？俺也一样。西游记。哎，我就不懂为什么一看人别偷这是怎样？什么？你要跟他就兴奋了，开始加兴奋。他本来是在拿第一了，突然感觉我俩行了。现在感觉夺冠了。怎么？你觉得你搞得比我好？我感觉我也没有落后啊。你那没有情绪啊！我的每一个表达都是有情绪，而且是跟那个照片对得上的。也是主要被杀了，被杀死之前呼成一这是下。猴子叫。
开摩托车，引擎的声音，引擎的声音。语言不是愤怒。闭嘴！哎，其实我以前 get 不到评论区那种说什么，已经不好笑到好笑的程度了那种，我以前不懂。确实今天我真正的感受到了。确实。这个脱口爆笑吗？很不好笑吗？因为我也用了这个音效。哦，是吗？社会很单纯，复杂的是人。怎么还有这种歌啊？现在我们这条视频放到10年前，他绝对是霸榜的，我跟你说。感觉你是打电话去来了老弟那种人。来了老弟。下一个。特别适配。还可以，这个还可以，这还行，就当转场的那种，对不对？还可以。哦，这个很经典。很经典。打他！结合事实来生活来说是比较贴切的。哎，知道我为什么这么拍吗？天打他。对啊，就我自己真的觉得他好笑。你很想把这个笑话讲给大家听，所以你很用力。其实我自己不想笑，可能我笑点比较高吧。比较好笑。这是自己的网站里面截下来的。要再听一遍吗？哎，不要，老师，再听等会有人要听。哆啦 A 梦啊。大熊吧。你了。下一张老牛逼了。真的吗？老鼻子牛逼了。嗨，我当什么宝贝呢？嗨，我当什么宝贝儿呢？不好笑吗？我当什么宝贝儿？对啊，切，这种感觉。我当什么宝贝儿呢？其实有的表情不一定要为了好笑而服务的。对，就表达意思。对，就表达意思。其实表情配音这种游戏，并不是说为了搞笑而搞笑，它是要让整个画面生动起来。你真是谁给个台阶你就下来。偶像包袱。偶像，我操，这个我真受不了了。我就在那个音效里面点了2个字做作，它出来了。不像你们搜都没搜，我每一个都是输入，我感觉我看这张图片的那种情绪，输入它那个情绪。哦，你也这样的？那咋成个字儿啊？包袱，太夸张了，我操！哇操，连续剧。这2呢？可以啊，这天晚。这是猪。你说，来，哇，可以啊！说，来说。评价一下。我懂这个意思嘛，就是我觉得噔，然后我就把我从那个动作，我到了这样的动作，对啊，图片是静止的，对，但是配上了声音之后，最高级的剪辑软件里面有那种给2个轨迹，就会自动补中间帧。哎，然后我们在我的脑子里面去补那个。然后配上这个音乐，就想象着他这样。好，老弟，明天来我们家吃饭，给1双筷子给上我自己吃，是这意思吧？啊？下一个。还有。Hello there. How are you? Yeah. 是英文？是英文吗？是英文吗？是英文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给模拟一下吧，比如你是打游戏那人，我是那个王晨，对吧？哎，好，你好。
我的配音就这样，配了半个小时吧。不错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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谢谢谢谢。哎，让我来，我感觉你们两个应该比我的要好，所以说我抛砖引玉。已经跑3块砖了，还要跑吗？还有砖。我找的是刘洋哥的表情包，我觉得我很多都进行了很多种音效的拼接。我希望大家可以手下留情，给我一点高高的评，给我一点评价。你刚刚也没留情别人，但我会留情你的老弟。OK， 开始吧。但是我觉得还没有，还感觉比你们好哎。就是我想表达的就是刘洋哥放屁想把玻璃渣子崩出来了。哦，厉害。厉害。厉害。舒服。舒服，然后放2个屁啊！你是放屁流，我是前半段放屁流，就是我专注。前半段是放屁流。前半段屁，后半段是不，我把很多的屁融入到了各种场景里面。放屁流嘛，还是放屁流嘛？屁王嘛，屁王兄弟嘛。有没有懂的？有没有懂的？有屁，听到了，闻到了。不是听的是吸耶！我看到你的腹肌之后，我整个人心窗就破碎了，我就探出头来摸了一把，让我吸了一口凉气。不要过来！你不要过来啊！哎，没听到后面还有一个声音吗？什么声音？么么哒。老弟，其实你的剪辑手法有点像做线下的，对吗？比如说驾校啊。叫我女王陛下。老弟，听说你要搞事，你能带上我一起去吗？哇！我真觉得挺好笑的啊。哇操！哎，我觉得他的这个笑点跟我弟弟一模一样。对。是不是？难道你们不是吗？哎呀，我们那不是恶搞吗？我们那不是恶搞效果。那假如我也是穿。你包不是穿的。没事，我们看下一个，后面的确实会好看一点，真的，我其实真的后面的都会好听一点。我就是每个人都是后面。怎么看？你不点赞我打你的小屁屁。为什么都是这种小孩声音？不是的，后面有很多大人声音呢。一驾回宫。哎呦，说实话，哎，你是当代人吗 ？OK， 那我们接着看后面，我后面到时候你们 OK， 你的哭吧。刮目相看是吧？他喜欢加动物可以。有没有懂的？这个有没有懂的？大家二次元 Amateurs 还有一半了，别急。好漫长啊！哎，你绝对喜欢他。哎，你就告诉我啊，他在你心里在跟我们这一群人不是一个水平上的吧？不是，是啊，啊，大家都是水平。不是，我没有喜欢两个，只是那个两个本来喜欢自拍，他自拍的表现。那你为什么不敢直视我眼睛说这些话呢？完了，搞错了。我操，搞错了。搞错了，再来。嘿呦，期待一下啊。你在干嘛？这么好笑？什么？这有这么好笑吗？这么好笑？这是你想到的会笑的程度哎。你刚才想留言请他？哦，这样这很难明，这很难明。
想对你表我好像搞错表情包了，我好像搞错音效了。对的，你搞错了音效了，你搞错了音效。我记错音效了。后面还有。我操，结巴，结巴狼，后面还有。结巴狼，结巴成这样。后面还有，我说话如果以后我的后背可不能给你哦。我说句实话，如果我这么清楚的说话都要被你们说是结巴的话，那我下一个。我操，混在一起了。没接好。我说我的鸦片999怎么不见了？这个是鸦片999吗？老弟为什么？哎，他老给他配一些亲嘴儿的。要不就放屁，要不就是亲嘴，要不就是口笑。因为刘洋哥他自拍太多了，全是自拍的表情包，就会亲嘴就很多。我懂了，因为他嘟嘟唇。对，可能这个原因吧。这也没嘟嘟唇呢，为什么还是这个？老弟晚上绝对想过。这个是我想过的构思，你们听完。啊shit！就是刘洋哥偷听完别人就是oh shit， 我被偷听完，但是oh shit。被你偷听的。不是。ほな行ってくるわ。到我开始表演了。老师，不是老弟啊，多快啊！没事，其实我刚才是串到你们。没了。没了，反正了，都看不够。没看过。我配的表情包是老弟的啊，本来很有压力的，轻轻松松了。跑了4块奖了，王腾你的幽默感我是相信的。现在我终于可以隐喻了。第一个不算，第一个你们随便看一看啊。OK。还可以啊，可以，可以吧？蛮好的。哎呀，自己配的。自己配的吗？自己配的，不错。我这也用心了，这个。哎呦。什么东西？敬你。老弟是听出来了，没听出来。这个太牛逼了，我好帅呀！你瞅你伸出这身材，这个太牛逼了，这个真的牛逼。啊，好吃。这么好笑吗？好笑。他比你们厉害点，因为他至少笑得出来。这个是我特意截取的，人家艺考的时候被撕裂的那种。哦，你截他的呢？老艺术家，我真的艺术家，有些艺术家拍那种纪录片，我操，愿意为了某一帧或者某个声音去那种大雪地里面。对。难怪你昨天干了1晚通宵。对，我一直在找。我操，这你干1晚啊！这结果啊。干1通宵，昨天。干到早上几点多啊？干嘛？哦，要抽痰。呕出来了，他呕出来了。太搞笑了。谁说他笑点低？他笑点也太低了。吐了。笑吐了，把你笑吐了。进来一点吧，六元。啊，不是。这个好笑。这个好笑。这还挺好笑。一毛一样。这比较新。这是原创吧？这个我有设计的。什么？没看完？听出来没？听出来我的设计了没？什么？懂了吗？没懂。他勾引人家，但其实他是个邪恶的老巫婆。他后面。哦，原来是这样。我操，屌不屌？原来是这样。屌不屌？你真的屌不屌？可以。哎，大部分人都会打飞机。现在可以吧？这个更牛逼，这个我有构思的，听好，好好听啊。
把我的去给听懂了吗？听懂了吗？把我那个音效给2倍速了。这个女王陛下能用几次啊？今天它有2条轨，第一条轨是恐怖音效，第2条轨是听出来了，听出对来了。是吧？牛逼吧？我操，贴个鬼的事啊！我得跟你们讲一下我的想法。老弟他想营造出的就是一种猛男咆哮的那种感觉嘛，我没有随他的愿。龙咆哮，嗷呜！跟吴静怡那个有了一比，偶像包袱，跟偶像包袱有了一比。感觉我至少已经跑个道了。张嘴。你们用了吗？用了那个功能吗？音效库里面你搜索张嘴，然后就有这个。那鼻屎。这个好像，我以为他长这个，我以为长痘了，我以为长痘了，原来是个鼻屎啊！这个好像。都录完了，关了多久了？这个啊，还有最后一个，这个太牛逼了，这个我是找了老师问的，找了刘老师问的，找了刘洋老师问的。让我看看。屌不了，我是屌不了。哎呦，我脖子有堵。哎，好痒。我眼睛他妈长针眼了，我操！我上厕所去。我不想搞了，我不想放了。是吗？你和王晨是一挂的。不，这个我感觉我跟你们完全不是一个世界。所以你一定要把自己排到最后一个。不是啊，我刚刚说了我先来啊，你们的音效我一个都没有。你的音效出处是？到处。OK， 我简直是无限移了。我刚刚可能大家在放的时候说话有点狠，对不起啊。Hello， 小姐姐，我是坎耶维斯特，把手机给你这个人是我哥们儿。啊，怎么样？这好啊，这个。哈哈，这还不好笑？好笑在哪？我操！吹笛子。这真的很搞笑啊！哦哟，来下一个绝对搞笑。我知道你想表达些什么。啊，我知道，就是那种步入中年了。对，气势磅礴嘛，就是那种4、5岁的人在那配。你他妈4、5岁啊！我不是说你。不是没音效库吗？这和我们的音效有什么区别？跟你们一样吗？有的。哦，你们有的，有的兄弟。你凭什么说你独树一帜啊？哦，sorry，我还有。你还别出心裁上了。我还有，别着急。这个真屌。我是天才，我真觉得。傻妞。哈哈。为什么你们都不笑？这什么意思啊？没懂，突然警报，没懂。傻妞为服。我小时候那个魔幻手机看完。对，魔幻手机就是傻妞为您服务。你到底有什么资格说我们啊？别急，还有，这个真还行，我操，这你搞，我笑死你！我要揍你了！这个音效跟那个配有什么区别？你是跟他一挂的，你跟他一挂的！我操，你别侮辱我！你跟他一挂的！哇操，真没侮辱我，兄弟，我还有，真跟他一挂。有的兄弟别急。表情包这样。电子音，音效库里面电子音。故障音。对。没事，老师们有满意的你们就提下来，不满意的不用。Hello， Hello， 这绝逼搞笑。OK，可以的。来，我们玩个憋笑挑战。来，我们来玩个憋笑挑战。三星堆如果再这么挖下去，恐怕真的要颠覆世人的认知。怎么样？怎么样？这个转的，这个质量好像。怎么样？三星堆。这个转的。有梗的。这个你们绝对没有，这是非常火的网络，但是你们都没有。 So，
这还可以吧？我知道，这是美式那个鬼畜声钢管啊，鬼畜里面的。你们要考虑它的实用性啊，我这个就很实用啊，而且很搞笑。哦，你做这个是为了实用啊？搞笑而且实用啊。我不实用。纯搞笑。纯搞笑。哦。呀！没感觉。哦，我知道，这个是请选择你的英雄，是不是这个意思？不是，就是他突然很燃起来的感觉。这个就是那种滑下，然后请选择你的英雄，然后有音乐的那种。不是的。抽烟指出血和门。这个我还是你呢，你这跟我一样的呀！而且当时刚刚那句秋雨，我哥笑的贼大声的，他笑得很夸张。你跟我一样夸张的。你还笑着我，还笑了？你凭什么？70后，60后。可能实用性比较强嘛。对。接下来有高手。OK。接下来有高手。这是哪方面的高手？我能把你们吓死。正正给完号，喳喳喳滴，喳喳喳喳喳喳喳滴。好大帅！我本来以为会是百花齐放的，我以为我们今天会是百花齐放。这个我不能看，这搞不搞笑？这图片太搞笑了，这图片太搞笑了，我不能看这个图片。这个图片。8.1，这个知道吧？可以。不冲浪吗？你没感觉我是那种抽象的？美式鬼畜，鬼畜的那种点吧。我觉得最好玩的就是我的。其次排名排我第2的，我自己来说说吧。既然我已经拿了第1的情况，没有，谁说？杨洋洋排我第2。可以。刘洋排第3。到老弟了。真的到老弟了吗？你排第4。真的到老弟了吗？王晨第5，洛克第6。你要非要让我排到1的话，我觉得刘哲老师啊，平常剪视频剪的那么好，这屌图片，这剪的就是一坨稀。这屌图片啊！我操！我一个3星你们不炸了？3星堆。我是侃爷，你们不炸了？我是侃爷。不如我的独拍。我绝对的，我觉得我的那个。哎，我的好。我是侃爷。我是侃爷。我的偶像包袱组绝对出圈。那还是老逼登手。我们一个一个说，我们其他人不听。我真的觉得是我做的最好，然后我在做的时候其实也没有很用心，但是呢，动动小手指就已经超越了他们这种情况下，我觉得没有不行，不然的话这一期就是个废品。我的太搞笑了。我觉得我是第1。我操你的！我觉得我是第1。首先我这个亚洲，那肯定是没办法，而且我平常其实可以见这种，他们根本就不是一个世界的人。我们再try。这一期其他人让我很失望。我是真的没时间剪，就花了10分钟，在车上改了一下，但是我感觉我花了1/10的功力能把他们这部分剩下的才是真啊，懂吗？这个好笑，老师，这个好笑。当我实际前的时候，他们都不敢抬头。我觉得全场最佳就是我的独拍，你这看着是好不好笑吧？你们都笑了，反正我就觉得我最好笑，我都笑一下午。我说白了，真正用心的只有我一个人，只有我在通宵剪视频。笨！所以说，我觉得杨哥离成功率在我这里是最好的，然后我觉得我是第2好。说实话，这个视频只有我们能拍出来，
为什么？因为别人拍到20分钟，绝对就不会再拍了。